现在是四月上旬，多伦多。这是我去年入冬之前捡的一盆 geranium， 中文叫它天竺葵，也有人叫它绣球，确实是绣球，像不像绣球？今天向大家汇报一下这个怎么过冬的啊！本来以为过冬挺难的，结果今年有了心得，捡到以后马上做了一个动作，就是扦插，把它多余的枝剪下来，比较枝不楞登的枝剪下来，想着扦插，因为以前扦插觉得挺容易的，结果呢都没成功。原因是什么呢？每次失败都要想一想，胡思乱想一番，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就是剪的时候状态不佳，它整个植株比较疲弱，所以它生长能力弱，它就不容易，同样也不容易生根，对吗？可能有一定道理，可能还有其他的，比如说扦插方法不对啊之类的。因为以前这个都是在夏天扦插，生长旺盛，阳光充足，水肥充足，水肥。好吧，还是说今天的重点，过冬。现在是春天，说过冬的事儿是不是有点太早了？但是现在新鲜啊，我的新鲜记忆，省得到秋天以后都忘了。这个多伦多夏天啊，地栽，无论是地栽还是盆栽，都是非常容易的花，阳光充足，它就狂长，而且有一定的耐旱性。冬天的问题就是缺少阳光，缺少阳光就容易徒长，而且很弱，光线不强，它徒长完了也很弱。我这个呢，就是放在窗台，像朝东的窗台，阳光其实也并不多。关键一点，我觉得它成功过冬的关键一点不是光，而是湿度，土壤的湿度。因为我的特点，我养花特点就经常忘记浇水，干得透透的，干透了就跟养球兰似的，干透了会同时放在窗台，一个是干，一个是冷，降低它生长的速度，或者是让它处于一个半休眠状态。即使一月份以后多伦多的阳光越来越多了，我也没增加浇水的频率，还是见干见湿，干得透透。比如现在吧，干得透透，摸上去干邦邦，干得透透。阳光多的反应就是长花骨朵了，阳光一多，大概二月份长的花骨朵，而且它花期特别长。另外一个我喜欢把它拿出来说的一个原因，就是它不长，没有虫子，非常干净。我家植物一会儿长红蜘蛛，一会儿又是什么这个那个，它就没事。而且浇水见干见湿啊，干的硬邦邦的，也不招那个小黑飞。那小黑飞就是喜欢潮湿土壤，然后下卵长那个幼虫小虫子，就拱来拱去的。它就是因为干，帮助它，同时帮助它避虫害。对不起，更正一下，它是耐旱哈，耐旱的特性，而且它本身有味儿，那虫子不喜欢吃，而且它，你看，而且这么多，而且它的叶子是毛茸茸的，那些红蜘蛛啊，乱七八糟也不喜欢，你看，既不喜欢味儿，也不喜欢它毛茸茸的。叶子干还体现出来，你看这新小叶子，这些都卷了，都干到这种程度。它这个叶子毛茸茸的，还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叶子也有保水能力，它有保水能力就耐旱。那么现在一天一天暖和了，暖和的日子可以放在院子里的问题不大，但是冷的时候，零摄氏度的时候，它还是挺危险的，所以还是暂时放在屋里的。暂时放屋里头也没什么不好的，你看它开花又开得这么好，然后它浇水也不需要特别频繁，也没有虫子，在屋子窗台还能再待至少一个月到一个半月吧，也就是确保没有霜冻了再把它拿到院子里，这样的是最省事。漂亮吗？又省事又漂亮，就是稍微它的叶子稍微有一点点味道，其实你要不使劲揉搓它，你也闻不到那个味道，多好啊。啊，这个天竺葵过冬的事情今天就说这么多，你有什么想法，欢迎在下面留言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